太上感应品，太上曰：“祸福无门，为人自招。善恶之报，如影随形。是以天地有四过之甚，一人所犯轻重，亦多人算。算减则平耗，多逢忧患。”人皆恶之，行祸随之，吉庆避之，恶心灾之，算尽则死。又有三台北斗神君，在人头上，落人最窝，夺其计算。又有三食神，在人身中，每到更生日，这上以天曹，言人罪过，月会之日，灶神亦然。凡人有过，大则夺吉，小则夺算，其过大小，有数百世，欲求长生者，先须避之。是道则进，非道则退，不履邪径，不欺暗室，积德累功，慈心于无，忠孝有替，正己化人，坚固恤寡，敬老怀忧，昆虫草木又不可伤，以命人之凶，乐人之善，济人之急，救人之危，见人之德如己之德，见人之实如己之实，不长人短，不寻己长，恶恶扬善，推多取少，受辱不怨，受宠若惊，施恩不求报，于人不追悔。所谓善人，人皆敬之，天道佑之，福禄随之，众邪远之，神灵畏之，所作必成，神仙可祭，欲求天仙者，当立一千三百善；欲求地仙者，当立三百善。苟合非义而动，背离而行，以恶为能，人作残害，阴贼两善，暗恶君亲，慢其先生，叛其所思，狂诸无始，谤诸同学，虚恶诈为，攻击宗亲，刚强不仁，横逆自用，是非不当，向背拐矣，略下取功，禅上习止，受恩不感，念怨不休，轻蔑天明，扰乱国政，赏己非义，行己无故，杀人取财，情人取位，诸乡乐福，贬政派遣，邻国必寡，弃法受禄，以直为缺，以曲为直，入侵为重，见杀加怒，知过不改，知善不为，自罪引他，
永色方殊，山邦圣贤，清廉道德，设非著走，发之精气，田穴覆巢，上苔破卵，阅人有识，诲人成功，为人自安，见人自异，一物一好，一事废功，窃人之能，鄙人之善，行人之丑，吉人之思，好人喝彩，利人骨肉，亲人所爱，素人为非，诚挚作威，入人求甚，败人苗家，破人婚姻，苟富而骄，苟民无耻，任恩推过，嫁祸卖窝，古买虚誉，包住险心，错人所长，户籍所短，成威破泄，纵暴杀伤，无故见财，非礼喷载，散弃五谷，劳扰众生，破人之家，取其财宝，血水放火，以害民居，紊乱规模，以败人功，损人器物，以穷人用，践踏荣归，怨他流贬，践踏富有，怨他破散，践踏色美，其心思之，负他祸财，怨他生死，甘求不遂，变生咒恨，践踏事变，便说他过，践踏体相不拘而笑之，践踏才能可称而疑之，埋骨压人，用药杀术，贿赂私父，抵触父兄，强取强求，好亲好夺，掳掠致富，敲诈求亲，赏罚不平，遗落过界，苛掠其下，恐吓于他，怨天尤人，呼风骂雨，斗喝争讼，妄诛朋党，用妻妾语，违父母训，得心忘故，口是心非，贪冒于财，欺罔其上，造作物语，谗毁平人，毁人称职，骂神称正，气顺孝逆，背亲相疏，指天地一阵披怀，因神明而见未似，事欲后悔，假借不还，分外饮酒，列上施舍，淫欲过度，心毒冒此，会事为人，阻道惑众，短持下注，轻称小身，意为杂针，采取尖利，压梁为剑，慢目于人，贪婪无厌，咒诅求之，嗜酒被乱，
骨肉纷争，男不忠良，女不柔顺，不合其时，不尽其夫，美好惊夸，常行妒忌，无形于妻子，失礼于舅姑，轻慢先邻，违逆上命，作为无疑，怀家外姓，自咒咒他，偏憎偏爱，越紧越躁，挑食挑人，损子堕胎，行多淫僻，会拉歌舞，俗淡好怒，对白剃脱金利，对灶吟咏疾哭，又以灶火烧香，会柴作食，夜起裸露，霸界行刑，吐流星，指红泥，这指三光，九世日月，春月寥烈，对白卧骂，无故杀归大蛇，如是等罪，四命随其轻重，夺其计算，算尽则死，死有余则，乃殃及自身。又著横取人才者，乃祭其妻子家口以当之，见之死伤，若不死伤，则有水火盗贼，遗亡弃物，疾病口舌注视，宜当忘取之之。又妄杀人者，是亦刀兵而相杀也。取非义之财者，譬如漏釜救饥，拯救之客，非不占宝，死亦即之。复心起于善，善虽未为，而己身亦随之。或心起于恶了，恶虽未为，而凶神亦随之。昔有曾行恶事，后自改悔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久久彼祸及亲，所谓转祸为福也。故吉人与善，事善，行善，一日有三善，三年天必降之福啊。凶人与恶，事恶，行恶，一日有三恶，三年天必降之祸，何不免而行之。